你说三遍牛奶，牛奶，牛奶，牛奶。再说三遍豆奶，豆奶，豆奶，豆奶。牛爱喝什么？牛奶。一只猪和一只老虎在山洞里过夜，第二天老虎死了，你知道为什么吗？老虎死了为什么？猪也纳闷呢。哪只老鼠是用两条腿走路的？米老鼠。哪只羊是用两条腿走路的？喜羊羊。哪只鸭子是用两条腿走路的？唐老鸭。为啥？所有鸭子都是两条腿。问你个问题，你只能回答知道或者不知道。好。你爸知道你是猪吗？不知道。知道。你说三遍白雪公主。白雪公主，白雪公主，白雪公主。灰姑娘里有几个小矮人？七个。灰姑娘里没有小矮人。红色代表热情，白色代表纯洁，黑色代表酷炫，你猜你是什么色？红色。不，你是乐色。跟着我读，一百，二百，三百，四百，五百。跟着我读。三百、四百、五百，一百之后是什么？二百，一百零一。世界上的猪一夜之间死光了，怎么办？怎么办？不知道。不用怕，至少还有你啊。红豆可以做红豆泥，土豆可以做土豆泥，你知道你可以做什么泥吗？人泥。我爱你。先不聊了，我要去洗澡了。怎么和我聊天让你不干净了？你知不知道昨天晚上我为你哭到了十二点？十二点整吗？你看着表哭的。我好看吗？你一定挺好看的。那我哪天不好看？刷周四。如果我丢了，你会找我妈？当然找啊，谁家一百块钱如果丢了不找？我妈好像不同意我们在一起。那你换个妈吧。请你用英语说一下一三一三一一三。One three one three one one three。爱卿平生。英语单词 father 是什么意思？父亲。我怎么记得是儿子呢？就是父亲啊。儿子。父亲。哎。你有没有偷用我的口红？我没用啊。你真没用？真没用啊。真没用。考你个脑筋急转弯，有一只小猪跑啊跑，然后就撞到前面一堵墙上了，请问为什么？手桥带猪。因为小猪不会急转弯。猪还不会急转弯？对呀。同学，请问你有尺子吗？没有。无耻之徒。小虎牙，你有绿豆高吗？没有。啥？你比绿豆还矮。用普通话。我求你不要套路我了。这么搞，我给你推荐左下角这款国内超火的线下手游，神机最高领取2000福利。嗯，这个游戏不错，不过链接里还有加速升级的里巴马呢。行吧，下一个。啊，这套路也行。用普通话朗读一下这首诗。卧春暗梅幽闻花，卧枝伤恨笛，遥闻卧似水，一透大春绿。哎呦我的妈。你是不是叫猪才怪？我不叫猪才怪。嗯，过。猪是 A， 猫是 B， 狗是 C。我说到什么，你就说对应的字母。嗯，狗 C， 猫 B， 猪 A， 猪 A， 猪。考你个常识，一个足加一个失去的失，念什么字？足加失去的失，爹。哎。你知道老子为什么会写《道德经》吗？老子为什么会写道德经？为什么？因为老子愿意。你家里有几口？老板，给我倒杯水。来继续啊。你家里有几口人？三口。我给你算算啊。你你妈俩口呀。我爸呢？在这儿呢。你现在有88斤了吧？六点了，上班为了啥？为了下。来，手机给我。啊、你等会儿给我也弄一个，我去套路老板。你瞧我、啊。来继续。你现在有88斤了吧？你咋知道的？因为我家养猪，我一眼就看出来了。哮天犬在上是神仙，在下是什么？在下是土狗。在下是土狗。哎呦我的妈！人生四大喜事，金榜题名时，他乡遇故知，久旱逢甘露，洞房花烛夜。古代文人四大才艺，这个琴棋书画，药药精通，四大神话，
后羿。妈妈长得都知道。后羿射日，嫦娥奔月，女娲补天，排骨开天辟地。四大神话那个女娲补天、后羿射日、嫦娥奔月，共工。啊，那个共工出神。古代四大战神啊，白起、韩信、魏国公李靖，还有个岳飞。中国四大菜系，川菜、鲁菜、粤菜、苏菜。颜真卿、柳公权、欧阳询、赵孟頫。四大名著，哎，这个好有印象了。这个好有印象了。哎呦我的妈！我知道，《水浒传》《三国演义》《西游记》，还有一个啥来着？《红楼梦》。四书，是不是那个《大学》《周游》《论语》《孟子》？文房四宝，笔墨纸砚。说详细一点。开玩笑，真的说出来了。我那个笔是那个湖笔，墨是徽墨，不知道。我这个很喝了不起来。墨是啊，笔湖笔，墨是什么墨来着？徽墨。湖笔、徽墨、宣纸、断雁。哇。钟无艳、魔母、阮氏，还有一个，你来。还有一个，钟无艳、阮胜女，魔母孟光，名接四大传说《聊斋志异》《还珠格格》。《西游记》里一共有多少个白骨精？四个，师徒四人一人一个。三个，三大白骨精吗？《西游记》里一共有多少个白骨精？36个。有一个鸡蛋跑到了山东，结果它变成了什么？麻雀鸡。变成了麻雀鸡。卤蛋。死前放屁叫什么？叫小兽。死前放屁叫什么？长出一口气。林俊杰、潘玮柏、罗志祥三人走得很累了，现在有一辆共享电动车，请问谁可以骑？罗志祥。为什么？因为小猪佩奇。对。旺旺雪饼晚上睡觉太热了，结果变成了什么？旺旺水饼。变成了旺旺仙贝。火柴烧着后进了医院，变成了什么？灰。这可简单。变成了棉签。凤凰传奇的曾毅站在树上，猜一个字。猜一个字。三。对。为什么？太平洋的中间是什么？海。水。太平洋的中间。平。太平了。用什么擦地最干净？用舌头。用什么擦地最干净？用力量。什么东西是女人专用的，但平时男人用的比较多？剃毛刀。哎呦我的妈。利群。飞鹤。奶粉。蓝白沙。蓝白沙。哦，这个我知道，这个是不是那个黄鹤楼？中华。这个我终于知道了，芙蓉王。天哪，这个可真土气。硬核王。提四呀，这个也可贵了。可贵呀。提四点什么用了？贵呀。好吗？国字一样，老汉一样。红河，七匹狼。啊！七匹狼是你说的。这是猴王。哎呀，这一个的一个。周华。这个该是黄鹤楼吧？冬虫夏草。老九门。哦，知道了。长白山。软熊猫。饺子。红刷鞋。南京。搭。9月28日是李白的诞辰，那么10月28日是什么日子？哦，是他满月。你从椅子上站起来，猜一个药材名。药材名。黄芪。枸杞。你和猪站在一起，猜一种动物。我和猪像。动
动物园里老虎把狮子绿了，为什么没有人管？会说真的，因为人就喜欢看着说。动物园里老虎把狮子绿了，为什么没有人管？因为老虎有律师资格证。你知道一只羊要洗多少次澡才可以变得很帅很帅吗？零次。为什么？因为懒羊羊不洗澡也很帅。你知道一只羊要洗多少次澡才可以变得很帅很帅吗？一千次。为什么？因为一羊千玺。一个日本人来中国看牙医，结果和牙医打起来了，为什么？因为他说巴里亚鲁。孙悟空的金箍棒不见了，去问土地公公，我的金箍棒在哪里？你猜土地公公怎么说？大圣，您的金箍棒就棒在特别配您的发型。有一只很饿很饿的狼在地铁里遇见了五只羊，如果一站路的时间可以吃掉一只，三站过去了，请问还剩几只羊？还剩两只羊。哎呀，这个问题答不出来，显得我没有脑子。有一只很饿很饿的狼在地铁里遇见了五只羊，如果一站路的时间可以吃掉一只，三站过去了，请问还剩几只羊？还剩五只。为什么？因为有一个司机，一个乘务员，还有两个保安，还有一个送餐，所以他就没敢吃。哎呦我的妈！周瑜的老婆叫什么？叫小乔。小乔的姐姐叫什么？大乔。大乔的老公叫什么？孙策。孙策的妹妹叫什么？孙二娘。孙策的妹妹叫什么？孙少霄。孙尚香的老公叫什么？叫什么？叫李白。孙尚香的老公叫什么？孙悟空。孙尚香的老公叫什么？叫刘备。哎，就是刘备。刘备的儿子叫什么？刘禅。请问周瑜应该叫刘禅什么？周瑜跟孙策是齐国。挑蛋就是大侄子。请问周瑜应该叫刘禅什么？叫爸爸。请问周瑜应该叫刘禅什么？周瑜叫刘禅别来中路。周瑜叫刘禅别来中路。飞机上有500块砖，掉下来一块，还剩几块？还剩499块。放进冰箱需要几步？拉开门，大象放进去，关上门，3步。把长颈鹿放进冰箱需要几步？我算一下，开门，取大象，塞长颈鹿，再关门，4步。森林里召开全体动物大会，请问谁没有参加？大象没有参加。长颈鹿没有参加。为什么？因为它在冰箱里。一个老婆婆要游过一条有鳄鱼的河，老婆婆居然没事儿，为什么？嗯，因为鳄鱼去参加森林大会了。感觉这是一个连环题。但是最后这个老太婆还是死了，为什么？因为她去参加动物大会。但是最后这个老太婆还是死了，为什么？人终有一死，或轻于鸿毛，或重于泰山。但是最后这个老太婆还是死了，为什么？因为她被飞机上掉下来的砖砸死了。哎呦我的妈！明星撞上古诗词。日出江花红胜火，易烊千玺只爱我。山重水复疑无路，就看哥哥就是酷。Double kill。天上人间四月天，先生名叫秦霄贤。Triple kill。一弦一柱思华言，王源万波我心弦。Quadruple kill。劝君更尽一杯酒，我有衣钵你没有。Penta kill。逍遥花木易为春，听说你爱蔡徐坤。套路对话哪加强？我刚喝了瓶牛奶，突然就忘记了你是谁，你知道为什么吗？不知道。因为我喝的是旺仔牛奶。你知道你和沙僧有什么区别吗？不知道。他是沙僧，你是沙雕。刚刚被喜欢的人表白了，然后呢？让我们一起恭喜高高。你觉得我呆吗？呆。那咱俩是兄弟吗？是。那你叫我呆弟吧。呆弟。哎。再叫一遍。呆弟。哎。你说3遍苹果，苹果，苹果，苹果。再说3遍香蕉，香蕉，香蕉，香蕉。白雪公主是吃什么死的？苹果。白雪公主没有死。我有13把刀，丢了3把，还剩几把？10把。又被偷了2把，还剩几把？8把。哎。老鼠为什么会飞？老鼠不会飞，因为它吃仙丹了。蛇为什么会飞？
蛇也吃咸蛋了，因为它吃老鼠了。老鹰为什么会飞？它吃蛇和老鼠了。从现在开始，你不能说黑色。好，彩虹有哪七种颜色？赤橙黄绿青蓝紫。啊，你说紫色了。你说不能说黑色啊，我说现在说了。哎呦我的妈！看图猜网红打卡地。云南一介中旗、贵州南舍南丰。重庆一只手。对。不是，那是那个什么托人之手。啊，我知道了，优乐美山把你捧在手心里。广州古罗峡通天神掌。哇！重庆李子贝塔。西双版纳夜市。西安蛋挞不夜城。啊，真是啊！哈尔滨冰堡。接下来我要提高难度了。啊，日本豆腐店。这个又是重庆的喜来台。哦，成都的一个民宿。广州西洋记。对。哇，重庆的面包咖啡好天气。这么写的吗？这个是那个上海的面包咖啡好天气。对。平时我跟男朋友约会没地方去的时候啊，我就会去这个胖的 APP 上找网红地点打卡，难度太低了。喜欢小众潮流地点的都在玩这个，300万多潮流达人推荐，手把手教你拍出大片范。点击评论区来，我让你们看看周末去哪玩。你竟然背着我们谈恋爱了。上海堡垒。南天门。南天门。哎呦我的妈！套路对话哪加强？猫的儿子叫猫儿子，狗的儿子叫狗儿子，那青蛙的儿子叫什么？蛙儿子。青蛙儿子。亲儿子，对，为什么？小蝌蚪。你可以亲口对我说晚安吗？可以。那先亲口。你最近出门千万千万要小心一点。为什么？因为最近有人偷猪，我怕你出事儿。亲爱的，终有一天我会踏着七彩祥云来娶你。嗯，好。的狗命。不行。你读十遍二八。二八。你是几月生的？二月。啥？你不是你妈生的吗？你今天好亮啊！真的？你的脸油光满面的，都快把我亮瞎了。别生气，别生气，送你这个小奥汀泡泡玛特盲盒散粉。这个冰雾散粉有很特别的控油成分冰和泥，可以让你的妆容一直保鲜，控油的同时皮肤也不会干燥起皮哦。这么好用，那我就不客气喽。我也有。你敢跟我对对子吗？敢。在上不是南北，在下不是东西，在下不是东西。哎呦我的妈！男生的秘密，女生勿看。男生永远无法拒绝一个主动靠近他的妹妹，哪怕她长得不尽人意。First blood。男生都喜欢乖的，但又拒绝不了骚的。Double kill。男生很容易喜欢上一个陪他打游戏的女孩子，无一例外。Triple kill。男生永远都是吃着碗里的，看着锅里的。Quadra kill。男生手机浏览器的记录一般都见不得光。Penta kill。男生最喜欢听的不是你叫他老公或者亲爱的，而是你叫他爸爸。哎。男生的双标行为。女朋友跟其他男生出去，不行，我不放心。自己跟其他女生出去，别他妈整天疑神疑鬼的，给我点空间呀。First blood。别的女生穿着暴露，哇哦，身材真好，真会穿。自己的女朋友穿着暴露，哎，你穿成这样，你露给谁看了你啊？ Double kill。别的女生饭量大，吃那么多，你是小猪吗？自己的女朋友饭量大，别吃了行不行？你是猪吗？ Triple kill。其他女生胡闹，你好可爱呀，像个小孩子一样。自己的女朋友胡闹，烦不烦啊？能不能别做了？ Quadra kill。自己买很多球鞋。我买的不是鞋，是情怀。女朋友买很多口红，就知道乱花钱。你买那么多口红有什么用啊？和别的女人聊微信，你回我好慢呀，在忙什么呢？和自己的女朋友聊微信，我怎么又回你慢了？那我不能一天24小时看手机吧？抖音热梗挑战，我当吴亦凡，我做王建国，我当吴亦凡，你当不了，你妈那个本事。秋天的。一杯奶茶。画画的 baby， 画画的 baby。奔驰的小野马和带刺的玫瑰。西北雪天一片云，乌鸦落在凤凰群。凤凰台上凤凰游。西北雪天一片云，乌鸦落在凤凰群。满车都是英雄汉，哪是君来哪是臣。兄弟呀，想你啦，你在那嘎达还好吗？做梦都想不到，来的时候好好的。
回不去了。却都是泡沫的下一句是什么？纸一下的花火。啊，却都是泡沫的下一句是什么？你会不会倒酒？阿姨叫爸爸。阿姨我不想努力了。对，医生请帮我把这颗痣叠掉。耐克。医生请帮我把这颗痣叠掉。然后安在这边。哎呦我的妈！女生猜动漫人物。哎呀，哎呀，罗小黑。天蝎宝宝。石宝宝。啊，马卡巴卡。游乐王子。肖战。这是桃三缺点的，是演桃三的。桃三。美羊羊。麦芽他老婆。喜羊羊的老婆。懒羊羊。花羊羊。对。全职高手里面那个谁，男主叫什么来着？那是个剪刀吧？那他就叫 Tony 吧。剪刀刺客，刺客，荆轲。小新妈妈叫什么？啊，小桃花。还有一次，老花。迪迦奥特曼。还有什么？伽罗奥特曼。塞班，鹰将，鸡博士，蒸汽机，蒸汽机，哎呦我的妈！女生一起对绿茶。我总是跟哥哥聊天，姐姐你不会生气吧？怎么会呢？你长得这么让人放心。我爱他是我自己的事，姐姐你千万不要怪哥哥。没事妹妹，是他太过分了，他居然说你是绿茶。Double kill。姐姐你好容易生气啊，哥哥跟你在一起一定很累吧？妹妹的腮红有点大了。要不要姐姐用巴掌来给你补补？ Triple kill。 姐姐你好会化妆哦，不像我只会涂个防晒。什么牌子的防晒这么没用？ Quadra kill。 哥哥你女朋友好能干呀，不像我笨手笨脚的什么都做不好。既然手脚都那么笨，干脆打蛇吧。 Pizza kill。 姐姐人家也没做错什么呀，你为什么要说我是绿茶呢？不是哦妹妹，长得好看才叫绿茶呢，像你这种顶多像绿头苍蝇。套路对话哪加强？我的身份证丢了怎么办？补爸爸呀。我弯腰捡起来不行吗？可以。你放过猪吗？我没放过。你好过分呀，你连猪都不放过。你说三遍知道。知道知道知道。再说三遍知道。知道知道知道。你家里人知道你是猪吗？知道不知道。爷爷带孙子去公园游湖，然后游到一半的时候船脚断了，爷爷对孙子说脚完了。什么意思？爷爷对孙子说脚完了过。西游记里的猴子叫什么？孙悟空。哎，爷爷在此。从前有座山叫我真山，山上有座庙叫我真庙，庙里有把戒叫什么？我真戒。你听说过王爸说没有的故事吗？王爸会说话吗？听说过没有？没有。你说三遍老鼠。老鼠老鼠老鼠。再说三遍鼠老。鼠老鼠老鼠老。猫最怕什么？老鼠。你喜欢奶茶还是咚不咚？啊，你应该问我什么是咚不咚。我重新再问一遍、啊、你喜欢奶茶还是秦宝贝？什么是秦宝贝？你心动啊。套路对话哪加强？你快问我是不是小兔子。你是不是小兔子？嗯，是。你再问我是不是梅花鹿。你是不是梅花鹿、啊、你白痴啊，我都告诉你我是小兔子了。你是猪吗？不是。你像猪吗？不像。你如猪吗？不如。问你个问题，龟兔赛跑，猪当裁判，谁赢？兔子赢。嗯，你说的对。什么意思啊？你说的都对。对。从今以后我不养猫了，也不养狗了，我只养你，你知道为什么吗？不知道。毕竟养儿能防老。从今以后我不养猫了，也不养狗了，我只养你，你知道为什么吗？为什么？毕竟养猪可以致富。我们玩个游戏吧。啊，我夸你一句你夸我一句，你先说。你真好看。你眼光真好。对，鸡下的蛋叫鸡蛋，鸭下的蛋叫鸭蛋，那鹌鹑下的蛋叫什么？鹌鹑蛋呀。你再说一遍。鹌鹑蛋。说高点。鹌鹑蛋。鹌鹑蛋。你蠢的。我对面站个傻子。你对面才站个傻子。你对面才站个傻子。哎呦我的妈。套路对话哪加强？你是不是我最好的朋友？是。书上说狗是人类最好的朋友，我确认一下。我不是啊。你
你擦屁股一般用左手还是右手？右手。你太恶心了，我们都是绿的。你说三遍癞蛤蟆。癞蛤蟆，癞蛤蟆，癞蛤蟆。再说三遍蛤蟆癞。蛤蟆癞，蛤蟆癞，蛤蟆癞。天鹅喜欢吃什么？癞蛤蟆。你有没有发现我爱你？没有。没有就对了，毕竟父爱无声。你说三遍安史之乱。安史之乱，安史之乱，安史之乱。把乱改成绿，再说三遍。安史之驴。安史之驴。你说三遍有。有有有。再说三遍有。有有有。你和猪有区别吗？没有。你喜欢你爸爸吗？喜欢。爸爸也喜欢你。滚。我给你学个狗叫吧。学。啊啊！有没有比一更大的数？有。有没有比一百更大的数？有。有没有比一万更大的数？有。有没有比你更傻的人？没有。你说三遍月亮。月亮，月亮，月亮。再说三遍月饼。月饼，月饼，月饼。后羿射的是什么？月亮。我给你变个魔术吧，让你忘记自己是条狗。好。26个字母哪个最笨？饼。是又唐僧等于正，孙悟空等于义，猪八戒等于道，沙僧等于来。我说到谁你就说对应的字。唐僧正，孙悟空义，猪八戒道，猪八戒道。我觉得你很像我一个亲戚，你知道是谁吗？不知道。像我儿子。我说一句话你敢说第一个字吗？敢。我喜欢你。我喜欢你长得这么帅。喜欢迎你走到我心里。欢。你爹是谁？你。你爹是谁？你。哎呦我的妈。高大上介绍你的职业。我是在世界500强大型外企工作，单位配车，主要负责高热量食物短途传输的工程师。说人话，我是给肯德基送外卖的。First Blood。 我这个工作不一般，我是人体表皮污垢微痛清理技术健康专家。说人话，俺就是个搓澡的。Double kill。 我是规则厂房固体混凝土瞬间移动高级工程师。说人话，俺就是个白白点。Triple kill。 我是做智能数字通讯设备表面高分子化合物覆盖技术的工程师。说人话，我就是做手机贴膜的。Quadra kill。 我主要负责带人情报收集以及国家后续人才储备的管理。说人话，我就是个课代表。我是互联网技术总监，主要负责互联网信息终端及人类信息集成应用。说人话，我是个网管。套路对话哪加强。你擦屁股一般用左手还是右手？右手。你太恶心了，我们都是绿的。如果没有脚你会穿鞋子吗？不会。那你为什么要穿文胸？你说三遍安史之乱。安史之乱，安史之乱，安史之乱。把乱改成绿，再说三遍。安史之驴。安史之驴。你说三遍有。有有有。再说三遍有。有有有。你和猪有区别吗？没有。我给你学个狗叫吧。学。学。啊啊。有没有比一更大的数？有。有没有比一百更大的数？有。有没有比一万更大的数？有。有没有比你更傻的人？没有。你说三遍月亮。月亮，月亮，月亮。再说三遍月饼。月饼，月饼，月饼。后羿射的是什么？月亮。我给你变个魔术吧，让你忘记自己是条狗。好。26个字母哪个最笨？变。是又。唐僧等于正，孙悟空等于义，猪八戒等于道，沙僧等于来。我说到谁你就说对应的字。唐僧正，孙悟空义，猪八戒道，猪八戒道。我说一句话你敢说第一个字吗？敢。我喜欢你。我喜欢你长得这么帅。喜欢迎你走到我心里。欢。你爹是谁？你。你爹是谁？你。哎呦我的妈。女生猜脑筋急转弯。穿什么裤子显年轻？纸尿裤。鹦鹉和孔雀哪个适合当服务员？鹦鹉。你就是个当蚂蚁。鹦鹉和孔雀哪个适合当服务员？为什么？孔雀。为什么？因为孔雀会开屏。阿拉丁的爸爸的哥哥是谁？哦，阿拉贾。阿拉丁的爸爸的哥哥是谁？伯伯。阿拉伯吗？哎呀，阿拉伯。谁？母鸡。啊，鸡的吗？鸡蛋。鸡
杨过和小龙女用什么牌子的洗衣粉？他们不用洗衣粉吧？雕牌。为什么是雕牌？快问快答，牛有几个头？一个头。有几条腿？四个。有多少毛？无数毛。啊，一身毛。为什么？为什么？因为他爸妈也长一身毛。快问快答，牛有几个头？一个头。几条腿？四条腿。有多少毛？一身毛。为什么？为草。用榴莲和西瓜打头，哪个比较疼？榴莲呀。那就西瓜。用榴莲和西瓜打头，哪个比较疼？头疼啊。吃辣椒的时候看见什么动物就不怕辣了呢？蟑螂。为什么？如果地上有一张20的和一张40的，只能捡一张，你会捡哪张？肯定捡40的呀。